你是不是也这样？感冒早就好了，但这个咳嗽就是拖拖拉拉，断不了根，咳起来没完，咳到胸口都痛。而且奇怪的是，一到吃饭时间就没胃口，什么东西都不想吃，甚至觉得肚子胀胀的，吃一点就堵在那里。很多人以为咳嗽嘛就是肺的问题，吃点止咳药就好了。结果呢，药吃了一大堆，咳嗽还是老样子，饭量倒是越来越差，这是怎么回事？你有没有想过，为什么你咳嗽会跟吃不下饭扯上关系？我告诉你，这根本不是什么感冒后遗症，这很可能是你的身体在跟你求救了。这个信号就是你的肺和脾两个脏器都虚掉了。中医看病从来不是头痛医头，脚痛医脚，你这个咳嗽拖不停，还吃不下饭，病根很可能不在肺上，而在你的脾胃。很多人不理解，咳嗽是肺在咳，跟脾有什么关系？关系可大了。在中医的五行理论里面，脾属土，肺属金，土是生金的，意思就是脾胃是母亲，肺是儿子，母亲强壮了，才能生出健康的儿子。脾胃是我们后天的根本，我们吃进去的食物都要靠脾胃来消化，化生成气血，然后输送给全身的脏腑，当然也包括肺。如果你的脾胃功能很强，它会源源不断的把最好的营养物质送给肺，肺得到的滋养，它的功能就强健，就能帮你抵御外邪。就算不小心感冒了，肺气一足，很快就能把病邪赶出去，咳嗽2声就好了。但是现在的人是怎么做的？贪凉，尤其是台湾，天气一热，冰水、冷饮、冰淇淋拼命往肚子里灌，这些寒凉的东西，第一个伤的就是我们的脾阳。脾是喜欢温暖，讨厌寒湿的。你一杯冰水下去，脾胃就像被冰块镇住一样，它动不了了，运化功能就失常了。脾胃一虚，这个妈妈自己都吃不饱了，她哪里还有多余的精气神去生养她的儿子，也就是肺呢？肺得不到脾胃化生的气血来濡养，它本身就变得很虚弱。这个时候，外面的风寒病菌一进来，肺根本没有能力抵抗，所以你才会感冒，才会咳嗽。更糟糕的是，脾虚了，它运化水湿的能力也下降了。我们喝进去的水，吃进去的食物，本来应该被脾胃化生成津液，滋养全身，但脾一虚，这些水湿就运化不掉了，变成了什么？变成了痰，黏黏糊糊的痰。这些痰跑到哪里去？肺是储痰之器，脾是生痰之源，脾胃虚弱，生出了源源不断的痰湿，全部都往肺里面送。你想想看，你的肺里面本来就气不足了，现在又堆满了这么多垃圾，它能不咳嗽吗？它当然要拼命的咳，想把这些痰给排出去。所以你看，你这个咳嗽表面上是肺的问题，实际上是脾胃这个妈先倒下了。这就是为什么你光吃止咳药没有用，你只是在压制这个症状，你没有去管那个源源不断产生垃圾的源头。你这个脾还在那里不断的生痰，你这个咳嗽怎么可能好？而且你还会发现，这种咳嗽咳出来的痰通常是白色的、稀稀的，量还很多。为什么？因为脾虚是寒湿寒嘛，所以痰是白的、清的，不像那种黄黄的、黏黏的痰，那是热痰。你再看看你的舌头，伸出来看看，是不是舌头胖胖的，两边还有一圈牙齿印？舌苔是不是白白的、厚厚的，或者看起来水水滑滑的？这就是标准的脾虚湿盛。当你的脾胃虚弱到一定程度，它不但不能生养肺，它还会反过来污它。脾属土，肺属金，正常是土生金，但如果土太虚，或者土里面的湿气太重，这个土不但不生金，它还会把金给埋起来。这就是中医说的子病及母，母病及子的双向影响。肺也管着我们一身之气，它管呼吸，肺气虚了，你就会觉得气短，讲几句话就上气不接下气，动不动就出虚汗。因为气不足，胃外的功能就差，所以你特别容易感冒。人家吹个风没事，你吹个风就中招。脾也管着我们的气血生化，脾虚了，气血来源就断了。所以你不但肺气虚，你整个人的中气都虚了，你会觉得四肢无力，精神不振，整天都懒洋洋的，吃完饭就想躺下。最关键的来了，脾还管着我们的胃口，脾开窍于口，其华在唇。脾胃功能好的人，他吃什么都香，嘴唇是红润的。如果脾虚了，你自然就食不知味，
看什么都没胃口，吃进去一点点，肚子就发胀，因为脾胃根本没有能力去消化它。所以你看看，咳嗽拖不停，是肺虚有痰，吃不下饭，是脾虚运化不动。这两个症状同时出现，就是非常明确的肺脾两虚。这种情况，你如果跑去看西医，他会怎么处理？你咳嗽，好，给你开止咳药、抗生素；你吃不下饭，好，给你开胃动力药。消化酶，他把你的病拆开来看，这样搞，你这个病永远都看不好，因为他没有看到这两个问题其实是同一件事，就是你的中焦这个土出问题了，导致筋也跟着完蛋。中医的宝贝就在这里，我们看的是一个整体。《黄帝内经》讲，形寒阴冷则伤肺，你以为只是伤肺吗？其实第一个伤的是你的脾胃，脾胃伤了再传到肺，所以要治你这个病，思路要非常清楚，绝对不是单纯的止咳，也不是单纯的开胃。我们要做的是培土生金。什么是培土生金？就是要去补你那个虚弱的脾胃，把这个当妈妈的脾给喂饱了，让它重新强壮起来，它才有能力去生养那个虚弱的儿子，就是肺。同时脾的功能恢复了，它能运化水湿了，天底下哪来的痰？源头一断，肺里面的垃圾自然就清掉了。肺得到了母亲脾送来的营养，肺气也足了，它自己就有力量把残留的病邪赶出去。你看中医的逻辑就是这么简单，脾肺同治，把这个气给补回来，你那个咳嗽自然而然就停了，你的胃口自然而然就好了，这才是治本。很多人会问，那要怎么补？是不是吃人参、黄芪就好了？我告诉你，千万不要乱补。为什么？因为你现在是虚不受补，你的脾胃已经很虚弱了，它连正常的食物都消化不了，你现在再给它丢一堆很滋腻的补药进去，它不但吸收不了，反而会加重它的负担，堵得更厉害。这就好比一个快要淹死的人，你不是去救他，你还拼命给他灌水。你现在的情况是脾虚，而且体内还有很多湿气，这个湿气就是我们刚才说的那些运化不掉的痰湿。所以我们在补脾之前，第一步要做的是祛湿，要把这个土地上的杂草和污水先清理干净，你才能把好的种子种下去。如果你的身体里都是湿气，你吃再多的人参都只是在喂养这些湿气，让它们变得更顽固。所以第一步是健脾祛湿，要把脾胃的功能先唤醒，让它能够重新开始工作。同时要用一些药材帮助身体把这些堆积的痰湿给排出去。当你的舌苔开始变得干净了，肚子不那么胀了，大便不那么黏腻了，这就说明你身体里的湿气开始减少了。这个时候我们才能进行第二步，就是补益肺脾。这个时候我们才能用上真正补气的药材，把肺和脾都补足了。你想想看，一边把垃圾清走，一边把营养送进来，双管齐下，你这个气是不是就回来了？气足了，肺就有力气了，咳嗽就停了，脾就有动力了，胃口就开了，这整个身体的循环就重新启动了。这就像我们在修一个水库，你这个水库现在是又漏水，肺气虚，又淤积了很多泥沙，脾虚生湿。我们不能只管漏水的地方，我们要先把泥沙给清掉，祛湿，然后把水库的堤坝给加固健脾，最后再把上游的水源给疏通补肺气，这样这个水库才能恢复正常的功能。所以如果你有这种咳嗽拖不停又吃不下饭的情况，千万不要再自己乱吃止咳药了，你可能是在缘木求鱼，越治越糟。你要做的是赶紧回头看看是不是你的脾胃这个后天之本出问题了。当然我们讲这个培土生金法听起来很简单，但实际操作起来里面的学问很深，每个人的体质不一样，虚的程度不一样，湿的轻重也不一样，有的人偏寒，有的人偏热，用药的剂量配伍都要非常精准。比如说同样是脾虚，有的人是气虚，有的人是阳虚。气虚的我们要用像人参、白术、茯苓这一类的药来补气健脾。如果是阳虚，就是脾胃里面冷冰冰的，那我们就要用干姜、附子这种大热的药，把寒气给去掉，把火点起来。所以中医看病是非常活的，一定是根据你当下表现出来的症来开方。那么有没有什么比较平和的，大家在家里可以先用起来，帮助调理这个肺脾两虚的食疗方呢？当然有，
你这个情况是虚和湿并存，我们要找的就是既能健脾又能祛湿，还能顺便补一点废弃的食物。这个东西很常见，而且非常好用。它是什么呢？就是我们平常都看不起眼的一个厨房里很常见的食材，它不但能解决你吃不下饭的问题，还能帮你把肺里的痰湿给化掉。我跟你讲，这个东西就是陈皮，对，就是我们泡茶炖肉会放的那个橘子皮。你不要小看它，中医有句话叫百年陈皮，千年人参。这个陈皮放得越久，它那个燥湿化痰、理气健脾的力量就越强。为什么是你这个情况的特效药？我们来分析一下。你现在的问题是肺虚、脾虚，还有一肚子湿痰。这个陈皮它第一个本事就是燥湿化痰，它能把你脾胃里面生出来的这些源源不断的垃圾、这些湿气给它烘干。脾是生痰的源头，陈皮就直接在源头帮你把水龙头给关小了。第二个本事，它理气。你为什么吃不下饭？为什么肚子胀？因为你的脾胃之气堵住了，它不动了。这个在中医叫气滞，陈皮的香气，它能够醒脾，能够推动这个气。气一通，你的脾胃就开始重新蠕动工作，你那个胀气的感觉就消失了，胃口自然就来了。所以你看陈皮这味药，它一箭双雕，它既能把你肺里面的那些痰垃圾给清掉，又能把你脾胃垃圾工厂的动力给恢复了。光有陈皮还不够，我们要培土，还要利水。我们再加一个药食同源的好东西，叫茯苓。茯苓是什么？它长在松树底下，是松树的精华。这个药非常平和，它的本事就是健脾加利水渗湿。如果说陈皮是用烘干的方式来祛湿，那茯苓就是用疏导的方式来祛湿。它能把身体里多余的停滞的废水，也就是湿气，通过小便给排出去。它不是用很猛烈的方法，它是很温和的把水沥出去。同时茯苓还能健脾，它能帮你的脾胃恢复功能。它就是一边在帮你打扫房间祛湿，一边在帮你修复房子的地基健脾。所以我们有一个非常简单，你在家里就可以做的食疗方，你就去中药房抓一点陈皮，抓一点茯苓，你记一下，这个方子叫陈皮茯苓生姜饮。你用陈皮大概6克，茯苓大概15克，再加上3片生姜，生姜要带皮。为什么要加生姜？因为你脾虚多半是寒湿，生姜是辛温的，它可以帮你把脾胃的寒气给散掉，把中焦的阳气给振奋起来。而且生姜本身也有止咳暖胃的效果。这3样东西你把它们放到锅里，加水去煮，水开了以后转小火再煮个15分钟到20分钟，煮出来的水你就把它当作茶来喝，温温的喝，你喝下去会觉得一股暖流进到你的胃里，很舒服。陈皮的香气会打开你的胃口，茯苓和生姜会开始帮你运化水湿。这个方子它不是猛烈的止咳药，它不是马上让你不咳，它是从你的根上，从你的脾胃上开始调理。你连续喝几天，你会发现你的痰开始变少了，不再是源源不断的咳，然后你那个肚子胀的感觉会减轻，你看到饭会觉得有点香了。这就是培土生金的思路。我们把脾胃这个土给养好了，土里的湿气寒气被清掉了，它就有能力去生养精。也就是你的肺，当你的肺得到了来自脾胃的干净的气血的滋养，它自己就强壮了。肺气一足，它就能把最后那一点点病邪给赶出去，你那个拖拖拉拉的咳嗽自然就断根了。所以中医治病治的是什么？是恢复你身体的秩序。你的秩序乱掉了，土不生金了，所以你生病了。我们用陈皮、茯苓、生姜，就是去当一个和事佬，把这个土和金的关系给调和好，让他们重新回到母子相生的正常轨道上。你这个病除了喝这个茶，有几件事情你必须要做，不然你喝再多也补不回来。第一件事，立刻停止所有的寒凉。我讲了多少次，台湾人就是不听。天气一热，冰水、冰啤酒、冰西瓜拼命吃，你吃下去的每一口冰都是在熄灭你脾胃的火种。脾胃是喜温恶寒的，你那个脾阳就像一个小火苗，你天天给它浇冰水，它怎么可能旺得起来？
脾阳一灭，运化功能就停摆，吃进去的东西全部变成寒湿垃圾，这些垃圾堆在身体里，就是你生病的根源。所以从现在开始，你只能喝温水，吃煮熟的温热的食物。你那个久咳不愈，很可能就是你戒不掉那杯冷饮造成的。第二件事，你要开始吃对。脾胃虚弱的时候，最怕什么？最怕黏腻和甜食。什么叫黏腻？就是油炸的肥肉、糯米做的东西，这些东西非常难消化，会把你本来就虚弱的脾 W7 胃给糊住。还有甜食，很多人心情不好就爱吃甜的。中医讲，肝能令人中满，甜的东西吃多了会阻碍气的运行，让你肚子更胀，湿气更重。所以你那些蛋糕、饼干、含糖饮料全部都要停掉。那要吃什么？吃最养脾胃的东西，米粥，就是白米熬成粥，上面那层米油是最好的补脾胃、生气血的东西。你什么都吃不下的时候，你就喝这个米汤，它能最快的被脾胃吸收，转化成你的气。等你胃口好一点呢，你可以在粥里面加点山药，山药是白色的，入肺，同时它又是黏黏的，能补脾阴，肺脾同补，非常好。第三件事，你要动起来。中医讲脾主四肢，你的四肢是归脾管的。现在很多人吃完饭就往沙发上一躺，开始滑手机，你吃进去的食物全部堵在胃里面，脾胃根本没有动力去运化它。你一定要动。饭后你不要马上躺下，你站起来慢慢走一走。你一走路，你就是在调动你的四肢，你就是在帮助你的脾气去运化。你一动，气血就流通，水湿就不会停滞。第四件事，不要再想太多。我们讲思伤脾，如果你这个人整天忧思过度，为了一点小事就想半天，钻牛角尖，你这个思会把你的脾气给打结，气一打结，脾的运化功能就停了。你有没有经验？你跟人家吵架，或者你很紧张的时候，是不是突然就吃不下饭呢？这就是情绪影响了脾胃。所以你要把心放宽，天塌下来有高个子顶着，你担心那么多干什么？你越担心，你的PS 气越虚，你的病就越好不了。我还要补充一点，就是现代医学也开始慢慢认识到我们中医讲的这个道理了。他们现在提出一个词叫肠肺轴心，就是说他们发现肠道的健康状态会直接影响到肺部的免疫功能。如果你的肠道菌群失调，你肠道里坏菌太多，就容易引发肺部的感染和发炎。这讲的是什么？这不就是我们几千年前《黄帝内经》讲的脾为生痰之源，肺为助痰之器吗？他们说的肠道就是我们中医讲的脾胃这个系统，他们说的肠道菌群失调就是我们说的脾虚湿盛，他们说的引发肺部发炎就是我们说的痰湿上犯于肺。你看道理是完全一样的，只是我们中医用的是气湿土金这套语言，他们用的是菌群发炎轴心这套语言。所以你不要觉得中医很玄，中医是真正抓住了人体运行的根本逻辑。你这个咳嗽拖不停，吃不下饭，就是你的肠肺轴心出问题了，就是你的土生不了精了。总结一下，你这个病不要再去看什么呼吸科、肠胃科，分开治，你要找对医生，从肺脾两虚这个根本上去调理。核心的思路就是培土生金。第一步，用陈皮、茯苓、生姜，先把脾胃里面的寒湿垃圾给清扫干净，把水龙头关掉。第二步，靠吃米粥、山药，靠戒掉寒凉，把脾胃这个土给养肥沃了。第三步，靠走路、运动，放宽心，让脾胃的气机重新转动起来。当你把这个妈脾给伺候好了，他强壮了，他自然会去照顾他那个虚弱的儿子肺，他会把最好的营养、气血源源不断的送给肺，肺得到了滋养，肺气一足，他自己就有力气了。他会把里面残留的痰咳干净，他会把呼吸调顺，他会把胃外的功能给建立起来。到那个时候，你不但咳嗽好了，你的胃口也开了，你整个人会觉得精神饱满，气力都回来了，这才叫真正的断根。